2023年10月13日，星期五，农历8月念九。加拿大新闻：一，哈佛大学教授克劳迪亚·戈尔丁荣获诺贝尔经济学奖，表彰其在劳动力市场性别差距领域的突出研究。她是自1968年诺奖设立以来的第三位女性获奖者。二，加拿大电信安全局面临人才短缺问题，部分前员工表示，该局负责政府网络安全及外部威胁防护工作。三，蛇头将铁路作为新的加美边境越境通道，更多非法移民从加拿大进入美国，警方对此表示关注。四，加拿大发放了24000份 PDP 移民邀请，选自2020年剩余名单。IRCC 目标为接收15000份完整申请。五，加拿大移民部长马克·米勒表示，加拿大将在今年秋季迎接来自哥伦比亚、海地和委内瑞拉的11000名新移民。中国新闻：一，国家卫健委数据显示，去年我国新生人口为956万，其中二孩占比38.9%，三孩及以上占比15%，性别比为111.1。二，华为推出全球首款 5.5G 系列解决方案，通过多方面创新实现10倍网络能力提升。三，肺炎支原体儿童感染者数增多，专家建议每3到4年将出现一个高峰，3岁以下儿童出现症状应及时就医。四，住建部计划对超大特大城市城中村进行分类改造。厦门发布全国首个宁静小区标准，规定广场舞音量和时间。五，广州调整公积金提取政策，二孩及以上家庭租房提取额可上浮30%。海南首套住房公积金贷款首付比例降至25%。六，中国科技大学考虑撤销6个本科专业，校方表示是基于学科优化的需要。七，广东华南农业大学一副教授在美术馆坠亡，家属关注护栏高度问题。八，贵州毕节一铁路隧道发生疑似瓦斯爆炸，导致5死1伤，事故原因在调查中。九，地区特殊再融资债券推进迅速，已发行总额超5000亿。商务部考虑进一步放宽外资股比限制。国际新闻：一，美军 P-8A 反潜巡逻机穿越台湾海峡，中国东部战区进行监视并依法处理。二，韩国检方以涉嫌腐败起诉在野党党首李在明。韩国常用食材价格上涨，白糖价格涨幅为一年最高。三，美国亚特兰大机场发生持刀袭击事件，3人受伤，1人被捕。美国2周再次出现禽流感，约19万火鸡被扑杀。四，普京首次访问吉尔吉斯斯坦，是国际刑事法院发布逮捕令后首次出访。美国国务卿布林肯敌意确认支持，还将会见巴勒斯坦总统。五，以色列对叙利亚机场进行空袭，致机场关闭，叙利亚政府指责以色列此举是为转移注意力。六，巴以新一轮冲突死伤数已超1万人，包括22名美国公民和10多名英国公民。3名中国公民遇难，2人失联，多人受伤。接下来是今天的深度解读。一，上周投资界发生了一件大事，两位顶级投资大佬霍华德·马克思 Howard Marks 和大卫·鲁宾斯坦 David Rubenstein 进行了一场深入的对谈，聊了当前经济环境和投资策略，还有对投资新手的一些建议。霍华德·马克思是橡树资本的创始人，管理着1800亿美金的投资资产。大卫·鲁宾斯坦是凯雷集团的创始人，管理着3800亿美金的投资资产。两位都是真正的世界顶级投资大佬，在谈话的过程中碰撞出很多智慧的火花。我认认真真地看完了整个谈话视频，有很大的收获。今天把学到的投资智慧
毫无保留地分享给大家。妖霍华德做过最赚钱的投资都是经济情况不好的时候，买到了大量的打折优质资产，持有几年，等经济好转再卖掉，赚得盆满钵满。二，我们永远不知道未来的资产价格是会涨还是跌，但是我们应该知道现在的资产价格处在什么位置，是处于周期的低位还是高位。三，超低利率的时代将一去不复返。从2009年到2021这十多年，美国一直处在接近零的超低利率，因为资金成本非常低，不论是谁，只要买房买股票，长期持有基本都赚了。未来不会有长期的超低利率了，到了考验投资人能力的时候了。四，霍华德把利率分成三个区间，0%-2%的联邦资金利率 Fed Funds Rate 是低利率区间，2%-4%是正常利率区间，4%以上是高利率区间。目前的高利率5.5%是为了抗击通货膨胀，通胀问题解决以后，应该会慢慢回到正常利率区间。五，专业投资机构从来都不是还清所有贷款，而是在融资，用新贷款去还旧贷款，因为需要金融杠杆提高回报率。但是经济不好的时候，抵押资产的价格下降，而且银行收紧贷款，投资机构能贷到的钱就少了，日子就困难了。六，整个美国私募股权投资行业是从1980年代开始的，现在的行业顶级公司，比如黑石、橡树资本、凯雷集团，都是1980年代成立的，也就短短40年。在过去40年里，利率基本是下降趋势或者超低利率，所以大家都很容易赚钱。这次加息的幅度和速度如此之大，谁都没见过，以后投资竞争会更加激烈。七，短期国债的收益率目前在5%左右，看着还不错，但是专业投资机构不会投短期国债，因为他们需要7%以上的回报率，而且短期国债的收益率下个月就可能降到3%，太不稳定了，专业投资机构需要长期稳定的高回报。八，美国政府目前有3.2万亿的债务，远高于健康的债务水平，但是美元是国际储备货币，美国政府又可以随便印钱，就好像有一张没有上限的信用卡，这样下去会怎么样，谁也不知道。现在美国政党把债务违约当成谈判筹码，这是非常危险的行为。九，给投资新手的建议，投资是一件非常有意思的事，因为有很多变量，很多不确定性，你需要不断的学习和进步，老办法解决不了新问题。如果你的性格是自己必须100%的时候都正确，那么投资不适合你。世界顶级的投资大师，比如巴菲特、索罗斯、霍华德的正确率也只有70%-80%。最关键是对的时候下重注，错的时候及时止损。十，最常见的投资错误，人们相信未来可以被预测。霍华德说，有两种预测未来的人，一种人是不知道未来会怎样，另一种人是不知道自己不知道未来会怎样。霍华德从来不预测未来，只是密切关注现在正在发生什么。另一个常见的投资错误是，不是出现一个负面事件就会导致股价下跌，而是出现一个事件，这个事件影响投资人心理，然后投资人心理影响股价。所以一个负面事件可能会导致股价下跌，也可能会导致股价上涨，主要看人们对这件事的反应。二，10月11日 SpaceX 星链官方网站全新推出星链直连手机业务 Direct-to-Cell。 根据 SpaceX 官网信息，其适用于现有的 LTE 手机，无需更改硬件、固件或特殊应用程序，即可通过星链发送文本、语音和数据。预计2024年实现短信发送，2025年实现语音通话，
2025年实现上网 data， 同年分阶段实现 IoT 物联网。据悉 SpaceX 直接发射到手机的星链卫星最初将在猎鹰9上发射，此后是星舰。在轨道上，卫星将立即通过星间激光链路接入星座，以提供覆盖全球的无死角连接。初期支持的运营商包括 T-Mobile 美国、 Optus 澳大利亚、 Rogers 加拿大、 ONENV 新西兰、 KDDI 日本、 SALT 瑞士。星链一旦真正实现手机直连卫星上网的商用化，无疑将是具有划时代意义的里程碑，也是引领手机新革命的重大突破。祝各位观众有个愉快的一天，明天见。